我们人体机体有两大系统，心血管系统和呼吸系统，其中呼吸系统当中的肺是重要的脏器。不知道大家发现没有，身边的肺结节患者越来越多，而说到近年来身边越来越多的肺结节患者，就不得不提到肺部最危险的疾病——肺癌。其实不管是我们国家还是全球，肺癌的发病率、致死率仍已遥遥领先其他癌症，所以肺癌的这种危害实际上给我们造成了不管是社会上还是家庭上都带来了非常大的一个危害。当然肺癌的治疗也在突飞猛进，但是整体的肺癌的五年生存率仍然是非常的低的，所以我们每个人更应该关注的是如何预防肺癌以及得肺癌时的症状。接下来一起来了解一下吧。一、人体的骄赠。肺首先给大家一个概念，它也被称为华盖。从字面意思，你理解什么是华盖吗？因为肺的位置比较高，故而称为华盖。大家都看过电视剧，在一些古装剧中，皇帝后面跟着一个人，举着一个类似小帐篷的东西，这个东西是怕皇帝晒着，所以皇帝走到哪这个人举到哪，而那个人举的那个像帐篷的盖子就是华盖，而肺就像那个盖子保护我们的心。另外人们还爱感冒，一感冒就啊嚏啊嚏的，并伴随鼻塞、流涕、咳嗽，而打喷嚏从鼻子里流出来的鼻涕都和肺有关系，这个肺可不简单，它怎么也不舒服。后来人就给肺一个名词叫骄赠。那为什么给它起了这么一个名字呢？因肺液娇嫩，不耐寒热，易被外邪入侵，故称骄赠。你知道吗？全身没劲，这是跟肺有关。不知道大家是否会有这样的疑惑，老人为什么老是全身没劲，肺气虚弱了，现在人的大便会有问题？估计有不少人怀疑过是自身的问题吧，但这可不是自身的问题，而是肺的问题。拉大便拉不出来，拉了半截没劲了，可能也是肺的问题。大家都知道癌症死亡率排在第一位的是肺癌，第二个是肠癌。中医眼里这两个病是一个病，而在西医里永远看不到这两个病的关联性，西医永远不知道肺跟肠子有关系。人经常说五脏六腑，肺是脏，所以六腑的病要轻。凡是肋条里包着的都是五脏，而肚子没包住的地方就是六腑。如果我问你补五脏能补吗？按摩五脏能按摩到吗？其实按摩不到，而真正按摩五脏的方法在后背，每天没事揉揉后背是有帮助的，所以后背为五脏之府，而心情的所有压力都会表现在肩膀上。不知道大家发现没有，人一旦紧张就是肩膀先抽紧。全世界都有一个病是后背痛，而后背痛通常和压力有关，这就是一些人去刮痧的原因。肺主宣发的意思是要将人体吃下去的食物经过脾所转化的水谷精微，把精微物质向上向外局部扩散，上达头面诸窍，向外四肢皮毛，所以四肢皮毛的精微物质靠的就是肺的宣发作用。所以大家应该注意，如果有些人出现头晕、眼花、耳鸣、面色微黄、皮肤的干燥、皮肤的发痒、皮肤的粗糙，以及还会有人出现脸上长色斑，这些问题都是皮毛的，真正的问题是肺失养了。而肺又是养它的器官，所以很多人脸上有了色素沉着、蝴蝶斑、痘痘，从中医上来讲就是内分泌失调。而一说到阴虚阳虚，很多人都联想到肝，
所以好多人都是从肝肾去治疗。有效果吗？有一定的效果，但是就差那么一点点，差的那一点点就是肺送到的。所以如果在前面那些治疗的基础上能够把这一点重视起来，就叫画龙点睛之笔。二，肺癌是怎么一步步发展的？吸烟的人不一定得肺癌，不吸烟的人也会得肺癌。那肺癌到底是怎么发生的？我们把身体的肺想象成一个大楼，气管是长长的走廊，走廊末端的一个个小房子就是肺泡。当吸进的空气有太多有害物质，比如吸烟、厨房油烟，还有空气污染，肺泡在处理气体交换的时候就不可避免的会被这些化学物质所破坏，肺泡就会不断的死亡再生。个别细胞在重生的过程中就会发生基因突变，肿瘤就在这里埋下了火种，这是第一步基因突变。这一步只是一个小房子的小砖头发生了突变，可能只是个不典型腺瘤样增生， CT 上可能就是放大镜都看不太清楚的淡淡的小膜玻璃影，问题不大。像第一步的肿瘤细胞很容易被免疫细胞发现并且杀死，但是总有几个幸运的肿瘤细胞突破我们的免疫监控，而且还顺着肺泡的窗户长到隔壁肺泡去。这一阶段肺泡的小房子并没有被肿瘤细胞填满，它还是个空腔， CT 仍然是一个淡淡的膜玻璃影，或者只是一个不起眼的实性小结节。其实有的人会在第二阶段原位癌持续很久，再者就是肿瘤慢慢生长了，它把一个个的小房子都占满了，破坏了房子的结构，而且还逐渐扩大地盘，韬光隐晦地度过幼年期。这个阶段如果可以拍一个 CT， 一定能发现它的踪迹，会看到一个非常可疑的结节，然后体检发现切掉它，就可以直接把肺癌夭折在幼年期。如果没发现肿瘤，就会进入快速生长期，到了这时候肿瘤细胞会遇到一个契机，然后快速生长。就比如它在扩张地盘的过程中突然遇到了一根血管，这个血管可以给肿瘤细胞提供足够的水和营养，另一方面可以乘着血管的快车迅速转移到肺的其他地方或者身体的其他器官，实现远处转移。这个阶段往往就是晚期了。其实前面那几个阶段都是可以预防的，比如第一阶段基因突变，所以少接触有害物质，尤其是二手烟、厨房油烟，少接触其他污染物，要尽可能的避免让肺泡受伤害发生突变。预防就是增强我们身体的免疫力，把免疫系统升级一下。肿瘤细胞韬光养晦的生长，那就步步紧逼早筛。50岁以上的人，尤其是吸烟的高危人群，记得定期体检筛查。三，早上起床四个症状是肺癌。一，咳嗽。早上刚起床的时候，人体也会更敏感，更能发现身体的异常，而有些肿瘤的症状就是在清晨出现。早上起床有咳嗽的表现可能是肺癌，一定要注意。如果是长期吸烟的中老年人，更要警惕肺癌的可能性。虽然咳嗽不只是肺癌才有，那如何分辨是普通的咳嗽还是肺癌的咳嗽呢？这里教大家一下，肺癌的咳嗽一般是持续性的阵发刺激性干咳，会有咳不净的感觉，也可能有少量的痰或者痰中带血。二，胸闷乏力。肺癌发病过程中肺部功能受损，很多人受其影响就会出现氧气供氧不足的情况，所以早上起来会出现胸闷乏力的症状。三，
胸部或肩部的疼痛。由于肺部结节体积大，并且长在胸膜附近，会侵犯压迫到胸背以及胸膜，此时早上起来可能会出现胸背部疼痛的感觉。四、呼吸困难。在肺癌发病过程中，由于肺部功能受损，患者呼吸道可能会受到影响，常见的表现就是呼吸困难，所以如果你晨起有这个症状就要当心了。四、如何养肺。中医认为形寒饮冷则伤肺，秋末冬初气温变化大，风寒燥邪偏盛，易于侵犯人体，是感冒的高发季节，而感冒又是诱发呼吸道疾病发生或加重的原因，所以保护肺脏，防寒保暖，预防感冒很重要。痰是慢性呼吸道疾病最常见的气道内的病邪，不仅影响气流通过，还有一种不适感。咳嗽又是一种保护性的反射动作，能清除呼吸道内的痰涎。每天早起深吸一口气，突然咳出，让气流的冲击力将气道内的痰涎推出，有利于保持肺部的清洁，减少感染的机会。饮食润肺燥，防燥重在饮食调养，平时应注意多饮水，每日男性喝足1000毫升水，女性喝足1500毫升水。饮食以多汁为好，如牛奶、果汁、粥类为好，也可以泡点桑叶菊花茶，清肺有润燥。肺主气主心火，具有宣发胃气和津液，以营养皮毛的作用，能使所需水谷精微与津液运达于体表。若肺气宣畅，则呼吸通利，声音洪亮；肺气不足，鼓动无力，则声音低微。肺在窍为鼻，在外为皮，喉为肺之门户，在志为忧，在肺为涕。另外，肺是主要的呼吸器官，承担着气体交换的重要作用，如果肺部受损，机体各器官的健康也会受到影响，所以在日常生活中要做到多喝水，少抽烟，少闻二手烟，来保护它。在饮食上，我们可以多吃梨、燕窝、银耳、枇杷等生津降燥、清心降火的食物。赶快分享转发给你身边的人，让他们也重视起来吧。那么对于肺和肺癌，你还有什么看法吗？欢迎你在评论区留言分享你的看法。今天的分享就到此结束了，愿各位听众朋友都能身体健康，平安喜乐，幸福美满。